本土确诊个案在昨天新增27000多例，但是死亡又回升了，新增89例。其中有一名女子，她40多岁，没有慢性病史，打了3剂疫苗，结果在睡梦当中昏迷猝逝，送医之后才验出确诊，而且病毒量很高，生前的症状很轻微。医师现在提醒大家的是，如果染疫之后觉得很累，或者是出现了心悸，就算症状轻微，也必须要多加留意。国内疫情下降速度相当缓慢，14日本土确诊27597例，6都全下降，比起上周四降了12%。那目前大概是维持大概10到15之间的，就跟上一周的这个下降的幅度。但14后中重症死亡案例却有上升，中重症新增231例，死亡89例，其中最年轻的死亡个案，一名40多岁女性没有慢性病，还打了2剂 AZ 加上1剂莫德纳，在10日晚间正常入睡，但11后凌晨被家人发现她的呼吸心跳停止，赶紧送医，但还是宣告不治，结果快筛 PCR 一验都是阳性。回忆起来是最近有咳嗽的一些症状，死因的话是给予就是心肺衰竭跟新冠确诊。医生提醒，类似状况如果民众染疫又出现心悸、全身无力、觉得累，要特别注意。不过也有些人是完全没征兆，例如肺栓塞或者是急性心肌炎，都有可能会造成猝死。医师谢宗学也发现，近期新增染疫人数减少，但确诊并发症以及再次感染的人数却增加，而且求诊病患的病情复杂度和住院率都提升。指挥中心统计，国内2度染疫人数截至7月13日已经累计2106例。大概感染3个月以后抗体慢慢会下降，再感染的几率大概是3%到7%。国外不少研究显示，2度确诊症状会加剧。专家提醒，新变异株迟早入侵社区，民众千万别以为曾染疫过就轻忽防疫。记者李晴、杨宗彦台北报道。在国内，昨天新增了27000多例的本土个案。不过，台北市长柯文哲提醒了 Omicron 亚型变异株 BA.4、BA.5 不可忽视，估计台湾有问题会在40天之后。现在必须要观察确诊率还有死亡率的数据状况。当然，其实呢，现在台湾面临的问题是确诊致死率高达17%，是新加坡的3倍多，甚至比起邻近国家日韩都还要多。好，因此大家就在问，为什么台湾人会死这么多呢？专家说，比起来，台湾的筛检量不够，给药太慢，还有疫苗覆盖率不足，才会差人一大截。超级变种 BA.5 狂潮还没来，每天确诊死亡人数已经下不来。台湾染疫致死率高达17%，比一比邻近国家，日本16%，南韩10%，新加坡更只有5%。台湾的致死率是新加坡的3倍多。同样面对 Omicron， 为何台湾人会死这么多？差距最大的呢，应该是检验，在南韩它的检验数是我们4倍，新加坡的话呢，也甚至是超过4倍以上。检验数不够的时候呢，我们一开始可能就有很多的黑数，能够早期诊断、早期投药的话呢，改善死亡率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原因。专家分析，新加坡之所以致死率低，是完整接种率高达92%，3剂也达到78%，疫苗覆盖率够，投药率高。南韩更是 PCR 大国。专家说，台湾死亡率高的关键就是覆盖率、投药率、筛检率根本不够。诊断跟用药这2方面都不及，10岁以下、50岁以上的人受害。指挥中心5月12才宣布开始发放药物，那些人就已经是死亡了，疏于防范，小看了他。你到7、8月来开放，小朋友可以打疫苗，你老人可以打到3剂是90%以上，7、8月才来开放，我们可以至少减少80%的亡死。指挥中心还夸自己防疫超棒，甚至说马来西亚致死率23%，泰国39%，印度也死很多人，台湾比他们好太多。我想这种比法应该是一个非常没有出息的比法，虚心的去检讨一下我们的死亡率为什么高，你不去检讨这些东西，这个就是存心不想改正嘛。面对同样的病毒，台湾死的就是比日韩新还多，蔡政府防疫好不好，数字会说话。记者陈真茂、林佩杰台北采访报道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就带您看到，其实这个媒体报纸它有提出了10问陈时中的系列。2020年初，新冠肺炎疫情逐渐在全球各地爆发，有2000多名的陆籍配偶子女小民们短暂赴陆探亲之后，在大陆滞留，和父母分隔将近200天。当然，防疫议题变了调，现在小民们已经变成了政治祭品了。其实现在已经放宽3类人入境免持2天之内的 PCR 阴性报告，只不过外界都很担心，如此一来呢，会不会加速 BA.4还有 BA.5入侵社区呢？
BA.5 新变异株在全球扩散，根据日本研究，感染 BA.5 24小时后，病毒量会比 BA.2 高出34倍。尽管本土确诊目前维持在2-3万例，但一旦 BA.5 入侵社区，感染后病毒量暴增，确诊数是否也会跟着攀升？短期之内暴增会不会跟我们当时5月中的时候会到那种单日可能8万到10万人之间这样子的一个量？当然不能排除。日本研究团队更用仓鼠做实验，结果发现感染 BA.2 体重维持不变，但感染 BA.5 后体重明显减少10%，肺部还会出现更剧烈的发炎反应。BA.2 比较大的差异就是它会在侵袭呼吸道，尤其下呼吸道的情况似乎会比较显著一点点，它可能造成一些全身性的发炎反应，或者是说它的一些中重症的比率也会担心比较上升。6月14号起入境检疫再放宽，本国籍人士、持有居留证者及来台转机旅客这3类人免持2天内 PCR 阴性报告，但也令外界忧心是否加速 BA.4、BA.5 入侵社区，再掀一波疫情。口水的 PCR 其实它的敏感度还不错了。不少专家预估8、9月 BA.4、BA.5 可能入侵社区，但星光医院副院长洪子仁认为，只要没有社区大流行或致死重症突然上升，8月底9月初可以持续松绑，入境检疫措施从3+4调整为0+7。BA.4 跟 BA.5 也有可能有上升期啊，那这个部分我们都还要再观察。儿童一旦染疫，可能并发脑炎，专家呼吁在婴幼儿疫苗还没打好打满前，边境防疫人不能松懈。记者周天杰、陈嘉伦台北采访报道。中国时报的社论在今天提到的是时间将会证明，民进党在蔡英文的意志主导之下提名陈时中来选台北市长，将会是一次历史性的错误，同时呢，也是对台北市民素质的误判。当然呢，其实在社论当中特别提到了，现在的部分虽然疫情已经慢慢的趋缓，但是严重的死亡还有超额死亡的问题，代表的是疫控还有医疗体系的能力有严重的缺失。Omicron 变异株 BA.4、BA.5 悄悄来袭，身为防疫指挥官，背负着7000多条人命，却弃职参选。一位失败的落跑防疫指挥官，到底有什么合理性来竞选台北市长呢？好，大家准备好要出国玩一波了吗？机票赶快订起来，因为联航、乐桃航空大阪飞台北的航线9月16号再度重新营运，每周提供2个航班，下午1点钟已经开卖咯。单程的票价最低1980，最高约16000块钱，不会另外收燃油费，但是必须另外支付机场服务费。您有在煮饭的朋友，或者是您吃过这款海皇 XO 干贝酱的朋友，您一定会知道它的美味到底会多让人回味无穷。现在购买记得快点购，输入我的折扣码 CTI71G 就可以买到非常优惠的价格了。